我有一个妈系室友，她把我甲流要丢进垃圾桶，对得起老师吗？教资考试时，她按掉我的闹钟。你昨天复习到半夜，我好心让你睡足，补充一下精力。叔婶想把我嫁给傻子时，她毫不犹豫提供我的地址。我也是为了你好，嫁过去就能当农村少奶奶。后来我被关在阁楼，天天皮带加身，一尸两命。她拿着本属于我的奖学金，请全班吃饭，又用我同学的身份揭露叔婶的罪恶，成为网红赚得盆满钵满。再睁眼，我回到高烧那一天，喉咙像试着了火，肚子痛到极致。我突然意识到，自己回到大二期末考试前，甲流加上大姨妈，身上半分力气也没有。我下单了一份某团买药居家快检，工作人员上门检测，果然是甲流。他贴心教我申请病假证明，再给我倒了一杯水，留下药才离开。上一世，我还没来得及吃药，室友陈鑫就回来了。他抢下我的药，抛进垃圾饭。我质问他为何要丢我的药，陈鑫哭得比我还委屈。顾琴药吃多了伤身，这些药都有让人犯困的作用，万一你期末考睡着怎么办？你对得起老师的悉心教导吗？我就是考虑到期末考试才想要尽快好。我父母早亡，说神早就不想我读书，全靠我自己拿奖学金付学费。我无意与他争吵，吃力的起身去拿柜子里的药。陈鑫又推了我一下，我倒在床上半天没缓过来。室友胡田和田平都帮着他。顾琴，你怎么不知好歹？星星照顾你，你不感激就算了，还要惹哭他。我们知道你没爸妈，那也不能这么没教养。我当时已经要烧迷糊了，根本无力回应他们。陈鑫眼中含泪向琴，我比你大1岁，向来是把你当成妹妹看的，我不能看你伤害自己身体。他咬了咬唇，像是下定了决心，直接把我柜子里的药全丢进厕所冲走。我本来就不舒服，那一刻更觉呼吸困难，最终晕了过去。晕过去前，看到陈鑫眼含鼓励顾琴加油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战胜病魔的。等我醒来，期末考试已经考2门了，剩下的几门我超常发挥，几乎全是最高分。虽然我知道莫希望，还是去教务处求老师，我生病了，没能参加考试，能不能给机会让我补上考试？我有病假证明。结果又遇到陈鑫，顾琴，你就别为难老师了，谁让你懒惰成性，期末考也睡大觉，没一点责任感，还从哪弄了个假？证明老师若是给你网开一面，那是对别的同学的不公。老师一脸遗憾，不好意思，同学校有学校的规章制度。离开时，我听到老师在身后叹气，可惜了特等奖的苗子，听说他家庭条件还不好，期末考试的缺考，我错过奖学金，本没机会拿奖的室友陈鑫拿到了奖学金。陈鑫不差钱，拿到钱后，他请全班同学吃饭，饭局上，陈鑫还开玩笑，我们应该感谢顾琴同学，若非他贪睡，我拿不到奖学金，就不能请大家吃饭。我气得呕血，可因为陈鑫请吃饭，不仅仅是2个室友，还有班上的同学都站在他那边，我拿他没办法。果然看到我准备吃药，陈鑫把药丢垃圾桶，幸好在他回来前我就吃完了药。我克制着心中蚀骨的恨意，陈鑫，你怎么不精？我同意就丢了我的药，我得了甲流又来姨妈，不吃药，你帮我治吗？陈鑫捂着脸，眼泪要掉不掉。顾琴，我是为你着想，是药3分毒。我提醒他，陈鑫，你最好离我远一点，戴好口罩。陈鑫一脸不解，顾琴，你怎么那么懒，到现在还坚持自己是甲流，不承认自己装病，还让我们戴口罩，你别吓我呀，我好怕室友。田平是个体育生，脾气暴躁，看到陈鑫害怕的样子，陈鑫立即为陈鑫鸣不平。顾琴，你不会是烧坏脑子了吧？陈鑫明明是照顾你，你怎么就不知好歹呢？陈天感谢他就算了，居然还吓他室友。胡田向来单纯，此刻也站在我面前。顾琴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一如上一世，田平和胡田都坚定地维护陈鑫，我假装让步。好，是我错了。陈鑫，你把我当妹妹，自然是为我好，我谢谢你。田田和胡平也比你小，你有空也都照顾他们。胡田和田平很得意，仿佛自己惩恶扬善了一般。陈鑫支着脑袋看向胡田和田平，似乎在考虑有什么能照顾到他们很好，等他们也被陈鑫这般照顾，看看他们还会不会这么支持陈鑫。当天晚上，我听到陈鑫频繁喝水，
应该是喉咙不舒服了。我太气，我提醒过的，让他们离我远点，让他们戴口罩，怎么就是不听话呢？隔日就是期末考，我早早起床，3位室友却都还在睡着。我休息的好伤已经退下来，肚子也不疼了，只是鼻子还有点堵。我又吃了次药。胡田声音成了公鸭，嘎嘎嘎嘎嘎。田平是体育生，身体素质好一点。我好像流感了，顾琴，你能帮我买的药吗？我像看怪物一样看着他。陈平是要3分毒，你别装病了，快起床吧，晚了就赶不上考试了。陈鑫准备手机上叫外卖送药，我直接抢过他的手机。欣欣，不能吃药，万一考试的时候睡着了，你对齐老师悉心教导吗？为了避免他们吃药影响考试，我特意帮他们把手机拿得远远的离开。寝室前我还提醒他们，我去考试了，你们别赖床了，记得别吃药哦。考完一门的时候，我作为热心室友，还特意跑回宿舍，叫几个懒虫。室友起床看到陈鑫拿着药，想吃我一把，夺过丢进垃圾桶。陈鑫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考了鼻息，还想装病，万一你吃了药，考试睡着了怎么办？你对得起老师悉心教导吗？陈鑫不放心，我为了不让他走歪路，好心的把剩下的药都冲进了厕所。离开前，我一脸高兴地说，不用谢，作为室友，关心你们是应该的。我的专业课成绩项来过硬，果然考了第一，加上奖学金，那一刻我松了一口气。我一直在攒钱，加上这笔钱，我就能把欠叔叔婶婶的还清，不用再被他们左右。人生3位室友就比较惨，田平的身体素质好，挂了2科，胡田挂了3科，陈鑫就比较惨，他当时离我比较近，我好心提醒他戴口罩，他也不听劝，直接挂了5科。学校规定挂科4科要通知家长，他挂了5门，导员要联系家长。陈鑫向导员哭诉老师，我爸爸脾气暴，知道我挂科，一定会打我的老师，能不能不通知家长？我下次一定考好。我正好给导员交表格，眼看导员要心软，我立马阻止陈鑫，你这想法是错的，你自己睡懒觉，错过考试，现在又来道德绑架。导员不让他通知家长，若是导员答应你，那对其他同学公平吗？反正挂了4科，5科找导员哭一哭就可以不通知家长，那以后同学都不思进取怎么办？同学都不思进取了，你想害导员成为学校的千古罪人吗？导员的脸都白了，义正辞严的拒绝。陈鑫同学，你怕家长担心，下次就别再睡懒觉了，我可是有原则的，不能答应你导员的电话打给陈鑫爸爸，他爸爸生气了，降了他的生活费，偏偏他早就放话出去，要请全班同学吃饭，在同学一次次催促下，他不得不请同学去了一家苍蝇馆子，班长贪便宜把男朋友带去，结果班长男朋友和另外好几个同学都食物中毒，他们逼饭店老板出钱，饭店老板也很无奈，菜是陈鑫同学带来的小店，就收个加工费。土豆本来就发芽了，我说不能吃，是他 size 漠视，你们体质好，我拒绝后，那个土豆丝是他自己炒的，我大不了把加工费退给你们。饭店老板有监控为证，小心赖不到他头上，他们又逼陈鑫出医药费，陈鑫没钱，只能到处借钱。陈鑫老师的一段时间没有做邀考教资的日子越来越近，为了能考上我课余，每天看书8小时，因为太过投入，我错过了吃饭，正好用脑过度，我决定犒劳一下自己，奢侈的点了个30元的外卖，红烧肉和小炒菜。外卖拿到寝室，我不过切个咸鸭蛋的时间，外卖就不见了。我问3位室友有没有看到我的外卖，他们纷纷表示没看到不欣，甚至心情似乎很好，别不是被偷了吧？怎么可能？虽然门卫室确实有人的外卖被偷，但是还没听到谁的外卖在自己宿舍被偷的。我再问了一次，你们知道我的外卖去哪儿了吗？没有人回答我，只好找保卫处。保卫处来人，陈鑫才慌了，不就一份外卖吗？顾琴，你不是才拿了特等奖学金，有必要这般斤斤计较吗？我算是看出来了，我的外卖被丢，肯定跟陈鑫有关。我冷笑，那可不行，我上一次吃红烧肉还是1个月前，我现在还饿着肚子，今天非找出这个小贼不可。保卫处的秦老师在附近几个宿舍问过，都没人看到我的外卖。保洁阿姨心好，帮我从公共区域的垃圾桶找到了偷外卖的小贼，还细心的把包装丢了，贴纸撕了。在我的坚持下，保卫处秦老师调了监控，看到正是陈鑫干的证据确凿，
陈鑫仍